1624年的8月26日，荷兰社区澎湖前往大员，结果你知道里面发生了什么事吗？1624年，当时的台湾发生什么历史事件？这是由台南市文化局替台南市办所制作的系列动画，串联四个重要的主题，用生动趣味的方式描绘台南历史的丰富面貌。介绍为什么是1624年来做一个标记点，然后谈这块土地的变迁，谈上面的族群的一个变化。动画其实就是希望能够针对这个年龄层比较低的哈，可能是这个国小或国中左右的这个市民朋友哈，能够借此来认识了解台南市摆。为了让台南市摆系列动画有更多元的运用，咱大附小将动画用于教学，和历史具象化的呈现，加当这个动画，让学生留下深刻的印象和记忆。故事丰富有趣，因为这个课程的内容跟5年级的社会历史有关，所以呢，我们的社会老师会将这个影片在课堂上播放。这套动画简单呈现出台湾的历史，成为老师教学的素材和工具。未来文化局和教育局嘛会来合作，让各年龄层的学生深入了解台南市摆背后的意涵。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。